得了抑郁症的时候，其实还是难以启齿。为什么别人都能扛过的坏情绪，我却输给了？是我抑郁啊，好像都是我的错一样。他让我在无尽的黑暗中感受到希望的光芒是那么温暖。我原来很重要，所以哪怕我是最弱小的一个伤兵，我也要和抑郁症再对抗一次。